唉，好无聊啊！我不想待在家里发霉。哎，你快点想点活动，我们出去玩。嗯，正好今天天气不错，我们去露营拍星星好了。好呀，哎，不过每次为了拍不同大小的星系，我们都带好多望远镜啊，麻烦死了。那也没办法，每次想拍的星星都不一样。不过说到这个，我最近新买了一个宝贝，本来呢是想等你生日再送给你的。嗯，不过你等着，我去拿。我给你新买的望远镜。哇，这新望远镜配色这么炫酷的吗？是啊，它不仅外观好看，而且功能也超级多，有两个不同大小的镜头，有三个不同倍率的附件，组合起来能有六种不同的焦段。这次出门啊，只要带着它就可以了。这么厉害？嗯。那你确定它的光轴会稳吗？肯定稳啊，出去试试就知道啦。走。那我们先来试试这个80毫米的镜头吧。可以啊，我们用这个平场镜搭配看看吧。